昨天让你们不要吃辣条，现在好了吧？都咳嗽了。最近要注意饮食健康，辛辣热气的东西就不要吃了，回家吃点药就好了。好，药都已经吃了，记住不能再乱吃东西了。哥哥，医生跟我们说不能吃热气的东西，你怎么还在吃薯片？我已经吃药了，而且我才吃一点薯片，不会有事的。真好吃。哥哥，我已经完全好了，你好了吗？我还在咳嗽，头有点晕晕的，好难受啊。不好，你这咳嗽太厉害了，得赶紧去医院。现在咳嗽那么厉害，只能多开2天的药去吃了。医生叔叔，哥哥是吃了薯片才没好的。难怪，记住了，不能再乱吃东西了，不然就不容易好，而且咳嗽还有可能感染肺炎。我知道了，我好后悔啊，我再也不乱吃了。